Hello，我是默默，晚上好呀，欢迎收听我的晚安故事。最近过得怎么样呀？有没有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呀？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了，偶尔出去散散心，放松一下。好了，开始讲故事吧。森林里新来了一位油画师。油画师有一双神奇的手，不论是流动的河流，还有飞舞的蝴蝶，都能画得栩栩如生。油画师，你可以帮我画一下我的蝴蝶结吗？小松鼠一边说，一边指了指自己头上的粉色蝴蝶结。当然可以啊。没过多久，一个漂亮的蝴蝶结跃然纸上。哇，比我戴的蝴蝶结还要漂亮呢，谢谢你。还有我，能帮我画下我的尾巴吗？我最喜欢我毛茸茸的尾巴了。另一只小松鼠腼腆地问道。好呀。油画师大笔一挥，一个栩栩如生的尾巴出现在画布上。谢谢你，油画师。这一天，油画师迎来了一位奇怪要求的客人。你好，可以帮我画画吗？可以啊，你想要画什么呢？我想画我喜欢的人，但我没把他带过来。我可以形容他的样貌，然后你帮我画出来吗？小兔子紧张地问道。这可有点难度了，不过我可以试试。油画师拿笔抵着下巴，跃跃欲试。小兔子听完，开心地点点头。他有一头金黄色的卷发，高挺的鼻梁，个子高高的，最主要是笑起来的时候暖暖的。小兔子大声说道。拿笔认真工作的样子尤其迷人。不对，这要改。眼睛要长一点，笑容要多一点。油画师按照小兔子的要求改了又改，从下午改到了晚上，终于画好了。最后油画师看到画上的人有点眼熟，接着满眼震惊，扭头望向小兔子。这不就是我吗？我是不是画错了？没有画错，就是你啊，你是我喜欢的人哦。油画师愣了一下，随即笑弯了眼睛。小兔子害羞地笑着。油画师蹲下来，在小兔子的惊讶中，给小兔子一个大大的拥抱。原来自从油画师来到森林，小兔子就一直在旁边默默地喜欢着他。但小兔子胆子太小了，始终不敢上前。最终鼓起勇气，才有了今天的画像。所以啊，当你遇到喜欢的人，一定要勇敢告诉他。好啦，第一个故事讲完了，还想听吗？还不困啊？好，那我再给你讲一个。今天呢，是小兔子要离开森林的日子。在离开前，
小狐狸给了小兔子一颗花的种子。这是一颗神奇的种子啊，在我不能在你身边的时候，我希望这颗种子能陪在你身边。等到这颗种子长成花的时候，我们又能再见面了。我一定会照顾好它的，让它成为最美的花。这样在我们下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这朵花来证明了。小兔子依依不舍地对小狐狸说道。小狐狸和小兔子在森林列车站拥抱着不愿离去。可是车马上要开了，小兔子依依不舍地上了车。我回来一定要来接我啊！小兔子在车窗边大喊。我一定会来的，小狐狸向小兔子保证道。随着森林列车缓缓开动，朝着远方渐渐模糊，小狐狸和小兔子分隔得也越来越远了。过了好久好久，小兔子终于到达了目的地。小兔子一回到家，就把小狐狸给的种子种了下去。小种子啊，小种子啊，一定要开出最漂亮的花哦。之后每天，小兔子在做事情前都会按时给种子浇水。在给种子浇水的时候，小兔子也总能想起跟小狐狸的日常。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，种子终于发芽长出来了，小兔子开心极了，并且从一天看2次变成了一天3次，一天4次。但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，花苗越长越大，小兔子也越来越想小狐狸。很快，花苗也长大了，变成了一朵漂亮的玫瑰花。随着玫瑰花的诞生，小狐狸对小兔子的想念也到了极点。小兔子抱着玫瑰花，蹲在了外面的角落。小狐狸，你骗人，说好等到开出最漂亮的花，你就会来接我的。现在花都开了，你怎么还不来呀？小兔子，小兔子。小兔子感觉到好像听到小狐狸的声音了。小兔子一抬头，真的看到了小狐狸。小狐狸很快朝这里跑来，一把就抱住了小兔子。你怎么了，小兔子？怎么在这偷偷哭呀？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？小兔子听到这话，来到小狐狸胸口，哭得更凶了。是你，就是你欺负我，花都开这么久了你才来，花都要谢了。小狐狸听到这话，轻轻地拍了拍小兔子的背，说道：是我的错，小兔子，我以后会来得更早的。你要是来得再晚一点，你都看不见花了，都要枯萎了。不会的。小狐狸抱着小兔子，你记得花，花就不怕枯萎；你记得我，我就在。好了，小可爱，今日份故事讲完了，你该睡觉了哦。晚安，明天我还在。